好，接下来我把新闻焦点回到台湾的政党合作了。2024的总统大选呢，现在非绿联盟的整合可以说是还是扑朔迷离的。但是民进党呢，已经确定赖萧配。但是呢，非绿的整合现在是不是还有可能回头出现柯郭合呢？根据了解哦，在两天之内，这个柯文哲跟郭台铭起码已经会面了两次，而究竟双方很有可能达成什么样程度的合作吗？现在就传出哦，密集的会面合作几率直线攀升中，而且传出呢，郭台铭会推荐不分区立委的人选，甚至不排除会让柯文哲当正的、当副的，形成柯郭合。而这样的消息传出呢，其实柯文哲今天去大学开讲的时候，也爆出哦，郭台铭跟他会面的时候笑他怎么跟自己犯一样的错误呢？甚至意有所指的说，跟蓝营合作就像是庞氏骗局。我最近找郭台铭也是被他嘲笑，他说：“哎，你上一次嘲笑我说，哎，那个比赛规则都不清楚，你怎么敢去参加比赛？因为现在我也嘲笑你，你一模一样的错误又犯了第二次。”这不笑怎么行？无党籍总统参选人郭台铭跟国民党的初选被拿来说嘴大半年，如今自己也差点栽在对方手里，变成同是天涯沦落人。他还跟我讲那个庞氏骗局，他说通常人是这样，一个人被骗了以后，他通常不好意思把那个他被骗的故事告诉别人，啊，这样才有人家才有机会，才会出现又第二个又被同样被骗。两只丛林白兔都玩不过政治老手，彼此惺惺相惜，也越走越近。19号晚上，柯文哲不但夜赴郭台铭家一个半小时，20号中午，两人又密会，传出可能商讨不分区人选。郭台铭没有受限，没有分区了吗？今天这边没有受。中午向主席看到阶梯号，好，确定推进。慢慢走，慢慢走。不管郭柯配、柯郭配、郭柯合，好。任何的形式都有可能，要搭档也是选项之一，加上蓝白合不合也卡住柯文哲的选举规划。本来上周就该出炉的不分区，21号上午再讨论，22号原定登记参选正副总统，目前人选未定，时间也未定，就连澎湖行也不去了。24号前，柯文哲的活动大多取消。最近在讲蓝白合的，最大问题在哪里？不要笑。如果要谈白合，单单那个签那个就出问题了，因为这个叫契约贿选，然后就被贴上标签，政治混账了，懂吗？跟蓝营政党协商被形容为骗局，只能说政治有风险，结盟有赚有赔。柯文哲画押前没详阅郭台铭这本公开说明书。TVBS 新闻崔仲群、李平桃园采访报道。而柯文哲的下一步大家都在猜，不过今天呢，在跟学生对谈的时候，也有学生开玩笑喊出总统好，甚至考起了他国政题，问他怎么看待九二共识呢？那么柯文哲表述是说，这是不是来踢馆的？但他也说，九二共识呢，到底是什么样的共识，其实是模糊不清，而且已经过时。在中国方面坚持九二共识的前提下，如何与对方展开对话？跟现在的民进党跟对岸的方式有什么不同？这个来踢馆的哦。求来就接招，真心话藏不住。国民党一路走来始终坚持的九二共识，民众党总统参选柯文哲却认为早就过时。其实中国政府到现在的，你有读过九二共识的定义吗？你不要给我讲30年前，讲最近2年的，没有。所以我们在吵什么？这答案看来学生有买单，因为九二共识仅有口头定义。如果是我出牌呢，我都请中国先明确定义。我如果这样问他，保证他想很久。我也不知道啊。不是啊，一定要装不知道啊。开酸国民党支持的九二共识，不止 all day 定义也说不清楚，主张两岸要寻求平衡点，难道是要为蓝白破局埋梗吗？柯文哲前进校园与学生直球对决，疑难杂症通通来者不拒，再怪的问题都能给回应。您在外交上会持续推动世界霸权的伟大抱负吗？这听起来很奇怪的题目。果然是柯文哲，连学生问题也开酸，但回归正题，仍给答案。我心目中的台湾价值，应该就是普世价值在台湾的实现，它包括了民主、自由、多元、开放、法治、人权、关怀弱势、永续经营。哦，这是我答案。那请问蔡英文总统，按你的普世台湾价值的答案是什么？到现在我已经等了。
左右开工，蓝绿都打。柯文哲辛辣回应：学生买不买单，从反应中就知道。我每次都想，我的人生实在太传奇了。TVBS 新闻董俊、崔仲廷、林轩、桃园场报道。好，继续我们的政治一点名，内幕说分明。我们邀请到我们的政治记者峰伟来到现场啦，峰伟晚安。徐凤丸，各位网友晚好。其实峰伟上个周末，你们政治组真的是忙翻了，原本说和又不和，那么蓝白合现在继续变成蓝白拖拖下去了。但是我们知道24号中选会的登记截止日，会不会持续的拉拉扯扯到那个时间点才会出现组合呢？真的是悬念满满。但是峰伟今天呢，其实似乎你有到侯友宜的近走去走一遭，在那边其实有一些不寻常的气氛嘛。对，其实今天在那里，它整个竞总是还没有启用了，在全国竞总，在板桥的新福路跟文化路的交叉路口，其实很明显的一个地方还没有启用，外面看起来就跟一般的那种样品屋啊，就是在卖房子的那种看起来是一样的。那其实外观还看不出来是侯友宜的竞选办公室啦。是。那但是其实目前为止，这个办公室还没有启用，原定是在这一周要开始来对外营运，是可能在周三周四的时候会开始进驻，但是现在就是还没有，根本没有人进到里面啊，那启用典礼也都没有任何的消息，所以整个选举的节奏是不是也因为礼拜六的这个反悔跟变数而开始被拖到了？是啊，但因为他现在开始就是说外面也没有装任何的竞选看板嘛，对，就在等说是不是柯文哲要来贴在上面当副手，侯的立场当然会希望是这个样子，但是现在还是在等一个契机啦，就是说到时候会不会到底会不会合，不像柯文哲他新装的竞总已经启用了，国民党这边还是在等嘛，就是在等说到底最后会是谁。那包括这个国民党是说在最后的中常会上面会决定说蓝白合的最终结果，但是很多人预测说那是不是就是22号礼拜三的时候会有个结果呢？但其实你回去听一下老朱怎么说，他是说我们的最后中常会会来定夺最终的这个方案，但是他没有说是22号哦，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不分区的立委提名原本是在上周三的时候就要抵定的，就最后延到的是19号礼拜天对才搞定嘛，没错。那所以这个中常会其实是可以弹性调整的，对，可以滚动式调整，所以他是不是可以挪到比如说礼拜五的早上来开都是有可能的，所以在蓝白合的部分国民党是释出最大的善意在等柯文哲的答案啦。不过柯文哲刚刚可以听到说连九二共识他都觉得是过时的概念了，那所以蓝白的火车是不是现在已经过去了，就是现在只有柯文哲自己心中是有那个答案啦，但是就是就在蓝的这个部分他们的确是释出了蛮大的善意，包括到下午的时候其实整个侯友宜都是没有行程的，所以我们才会到他竞总去守看看说能不能这个氛围到底是怎么样嘛。但是据说侯友宜今天是在竞总里面来开会，开会开什么会呢？是因为现在国民党似乎就是不管是竞总好像看板的地方虚悬以待，然后中常会也可以滚动式调整展现很大的弹性，但是他们是不是也要给自己留一些后手跟后招，万一柯文哲真的不合了呢？就是说因为万一不合的话他必须要有最差的一个方案嘛，那当然在会议里面好像就有幕僚给他一个提议，就是希望说如果万一柯文哲自己选了，而且他们现在有一个沙盘推演，就是认为说柯有机会会在礼拜三的时候到中选会来进行登记，对，那假设真的礼拜三这件事情是成真的话，那么内部的消息是可靠的话，那侯友宜下一步要怎么走，要跟谁来搭配，现在有国民党的立委说那侯韩佩也不错啊，侯韩佩不错，对啊，但是就各种的可能性都有啦，那就是看内部会议的结果是怎么样，那我们还不够核心我们才坐在这里嘛，是，所以就是虽然最后结果会怎么样可能再过个两天就会不云见日，但似乎看起来呢不管是合还是不合，国民党已经做了最大的弹性还有下一步棋的最好的准备了。可是我们可以观察哦，我们都开玩笑去年九合一大选的时候全民呢都在论文查重要好好写论文，而今年的总统大选呢上个周末您是不是也把统计学的课本拿出来好好翻一翻全民学统计，可是呢同样的统计同样的民调各自都有不同的解读，再拖下去是不是拖到选民耐心都没有了，而这样子中间选民呢或是柯粉或者是说蓝营的基本盘，这样的选民对于这样拖拖拉拉反反复复的结果对哪个阵营来说是比较伤的？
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昨天在柯文哲的板桥造势上面，他喊出说会拼战到底。那现场的慷慨激昂，还撒出了蓝色的彩带嘛，大家都很感动，说阿伯终于回来了。因为其实大家一开始在确定说柯文哲跟国民党合作的时候，心理上是有一种被背叛的感觉。是，应该很多人就觉得你不是应该要推倒蓝绿的高墙吗？你怎么会最后去跟国民党来合作，走回老路？那所以他借由这样的喊话说，我们拼战到最后。来跟柯文哲的支持者们喊话说，我的确是用总统参选人的身份拼战到最后。其实你也听得出来，那到底是谁的选情比较焦急？侯友宜还是照常他原本的步调在走他的选举嘛？意思是说他的支持者没有跑掉。是，但是对柯文哲，他为什么要做出这样这么重大的表态？那他用很慷慨激昂的语气来讲这么重的措辞，其实他要动员柯粉的热情吗？他的支持者已经部分流失了。是，所以他必须要用这个方式来换回支持者的热情，就是说看到原本当初认识喜欢的柯文哲，那所以他就有这样的表态，希望可以把他的这个选票拉回来。那对侯友宜来说，其实反而会让蓝营的支持者说，看到柯文哲根本就不是真心要跟国民党合作，就一度你会觉得，哎，是不是柯侯配比较好？你后来到后来发现说，柯根本就是怎么做都是在。针对国民党嘛，那所以原本就属于国民党的这群人，他并没有跑掉，他反而会觉得说侯友宜其实是一直在等着他嘛。对，那他还是照目前的步调在走。当然，接下来就是看到底对哪一方来说是占上风，但是目前可以看到的是侯友宜还是按照既有的步调，你就可以看得出来是谁比较伤。确实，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呢。从柯文哲在。确定签下那份协议，第一次去马英九这个基金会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峰伟，他公开自己这个激动落泪的影像，然后随后呢，他背后的三个女人，包含了他的妹妹柯美兰落泪，柯妈妈生气，大妈说阿伯就不要一起合作了，然后甚至呢，到他的非常非常重要的幕僚黄珊珊也展现了自己比较主战派的态度哦，看得出来呢，这身边种种的表现都是希望让柯粉不要来流失，来呼唤这个民众党的基本盘哦，所以其实我们可以观察得到呢，这次的蓝白河中间出现这么多的波折，就连统计学都被翻了出来。那么其实也有很多中间选民都觉得说，哎，为什么不直接民调直接选，看起来哪个比较强，为什么要透过这么复杂的方式呢？那么线上很多朋友说，这次选举也不是一无是处的啦，至少看新闻的各位都知道统计学的误差范围是怎么一回事了。那么威廉也说，柯这届当副的没差，对自己应该是很有利的吧。但是也有人对国民党呢，我觉得是比较不信任的。天空说，国民党的套路一堆，怎么都不出来讲呢？那么呢，这个 Ashley 后援会也说，每个人想法不同，那很多人呢是也不愿意投给蓝绿，比较偏向中间选民的，所以我们刚刚可以看到呢，蓝白到底怎么合？这过程当中啊，摩擦不断，而且呢，现在距离24号登记真的是不等人，剩下4天了，而蓝白呢却濒临了破裂的边缘。但是侯友宜也松口了，不管结果如何，他都尊重柯主席的决定。11月20号就要开始登记了，这势必他们在那个之前呢，应该要做一个决定。如果没有联合的话，大概就不可能胜过民进党。接受日媒专访，前总统马英九语重心长，毕竟几天前蓝白两党才在自己见证之下确认合作事项，现在有人突然不认账。不论最后的结果怎么样，我们都尊重柯主席的决定，我们一定会团结在一起，坚定自己该走的路。但因为蓝白谈判生变，现在位于板桥的侯友宜全国竞选总部原定要在这周举行启用典礼，现在都可能延期。我想没有什么延后不延后的问题了。如大家所见，我们现在竞选总部就是还持续的在搭建当中。我想等到开幕那一天，大家就可以看到我们确切完整的摆设是长什么样子。端看最终结局，该做的照常进行，但眼看竞总都几乎就绪，自己人却又助长他人之气。那你民调就是输了嘛？你绝对值就是输了嘛，输了就是要认啊。那你今天侯友宜就应该要接受当副的，你要很 graceful， 这叫做风度。你这样子搞，我真的不知道所谓何来。公开点名侯友宜输的还想选下去，既然确定没被蓝营排进不分区，郑丽文批评没再客气。TVBS 记者恒山家宝叶凤伟新北报道。
哦，确实哦，很多蓝营的基本盘还是焦虑，希望可以看到非绿整合，然后实现他们心中的政治的愿望，也就是政党轮替。不过看起来难度还是有很多困难要克服的。那么 Ashley 后援会就说，当副对科可能比较有 CP 值，但是身为中间选民的他，省一点时间、省一点油钱比较有 CP 值。确实哦，峰伟是不是这样拖来拖去，对中间选民来说呢，好像都会有一点害怕？哎，你们选前决定人选都弄这么复杂，如果选后你们真的胜选要阻隔的话，对中间选民来说会不会也怕怕的？相当不乐观啊！就是你现在吵成这个样子，大家最怕的就是，好像不合作就算了，但是你让双方的这个关系变得很差，那到时候选进真的选举完了之后是谁得利？可能就是目前的执政党会得利。对对，那就是对了。刚才看到网友说的。就 CP 值来看，对柯文哲来说合作是比较高的。的确啦，因为就民众党的发展来讲，他必须要有行政权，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啊。所以，但是现在可以看到很多主战派会希望说柯文哲可以参选到底，包括他一家都在落泪嘛，对，就是希望说可以选到底。那当然是对他的一种期望，那也希望说我们拼战了这么久，最后可以在选票上面反映出来，就是我们是高过国民党的。其实刚刚峰伟讲到一个关键点哦，因为如果最后真的是侯科和的话，因为其实总统有任命行政院长的这个职权，行政院长又有任免这个部会首长的职权。那个时候本来又有传出哦，柯文哲说如果两个合作，他当副的传出了，政界传出他希望可以拿一些比较监督的单位，像什么监察院啊、NCC、主计处啊、NCC 啊，可是法务部 对非常重要的法务部。但是其实这些部会首长啊，或者是独立机关的职权，都还是要看行政院长脸色，但是行政院长要看谁的脸色呢？总统。所以其实这到底要怎么合才有办法顺利推行国政？我觉得在蓝白合的过程当中，中间选民的眼睛都在看。但是呢，现在大家也都在看的是峰伟这几天呢，频频跟郭董约会的柯文哲，究竟他心里又在有什么样的盘算呢？其实郭董最近已经非常少在公开的场合露面了。基本上大家看到跟郭董有关的新闻都是车进车出，在他的楼下。那那车是谁的车？柯文哲的车。柯文哲的车。就是每次只要蓝白，只要稍微有点嫌隙了，开始隔空在校正了，或是见完面之后发现没有结果了，哎，确实，柯文哲的车就会溜进郭台铭的家里，而且有趣的是，刚好被拍到。对，上一次是聊这个日币重贬的汇率，而且这一次是聊什么？聊统计学哦。那就很特别哦，就是柯文哲一直觉得他很清楚，就是统计学跟政治学是不一样的。在政治上我是让了3%，但是统计学上面我并没有同意你的算法。但是郭台铭这边单方面释出了一个讯号，说：“哎，我是在帮柯文哲恶补统计学，所以你是说柯文哲的统计学？”不 OK， 这才被国民党骗嘛。其实在这个部分，我认为郭台铭办公室他们的一些政治上的一些词汇好像不是抓得那么准确，对，但令人玩味啦。对，就是耐人寻味嘛。他当然是希望说制造国民党跟侯友宜跟柯文哲之间的一些矛盾嘛。但是这样子讲对柯文哲来说可能不一定是加分。那但是接下来就是说郭台铭如果可以跟柯文哲合作的话，柯文哲也说了他是很在乎郭台铭这一层的支持度，毕竟他也是这个一层也是很有影响力的嘛。确实关键少数，虽然说你一开始说你是主流民意，就到最后剩下一层，但是其实现在慢慢看下来，从礼拜天的韩国瑜被列入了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第一名之后，那很多的郭粉啊，其实就这个党内的分析看下来都是韩粉，是就是过去不能够谅解郭台铭，还有不能够谅解侯友宜这样的一个支持者，他会跑到这个郭台铭的身上去。是。那现在假设说韩国瑜已经回到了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的第一名的时候，那这些选民他何去何从？或许他会觉得说他愿意因为韩总的权力相挺，所以回到国民党这边给侯友宜一次机会看看。那对于郭台铭的支持度来讲，就会是很大的警讯，有可能会短时间内消风，但是还是要看陆陆续续接下来的走向是怎么样。毕竟到发布到现在也才一天半的时间。没错，而且我想请教峰文，您觉得郭董现在的政治能量有机会从线上啊？过去大家都开玩笑都叫他干爹干爸，然后很多青年学子还这个 IG 打电话给他，还炒起了一个风潮。但现在他实体能够变现换为线下，也就是我们所说的陆战的这样的政治能量还存在吗？郭董其实是希望说他的出现可以让很多
不知道这次总统大选有谁要选的人来会，至少我认识郭台铭嘛，也认识柯文哲，所以他在空战上面一定会起到一些效果。是，但是其实你在对于政治有一些涉猎的人，他可能会在这次的选战中，就是完全全全的认为说郭台铭好像跟他们一开始料想的那个人不是长得一样的。那的确在柯文哲这里，他虽然很认真的去经营他的陆战，包括他在各地各县市都有走访嘛，他在这次也都在中南部跑，包括今天他也到了这个新竹是来做演讲嘛，当然都是到各个县市去，但是其实在各个县市他的组织力量还是明显不足，所以他这一次是希望说他可以尽量的把空战的能量发挥到最高，包括在网络上的曝光，哭的影片也好啊，或是短影音，其实效果都非常好，大家看完之后对柯文哲这个人就是加深了一些印象嘛。那郭董的空战，我倒觉得其实郭台铭他有自己的 IG， 他有自己的 YouTube， 但是他的那个扩散力好像不是那么的强，是相对柯粉认识他，只是在于他的知名度，所以对这个人其实还是不熟悉的。那要怎么去结合未来？可以值得观望啊，确实哦，因为现在呢，这个礼拜可以说是进入了蓝白河的深水区哦。礼拜五就已经确定中选会就是登记截止的日期了，而接下来两个月呢，也是选战的深水区了。我们带您看到呢，目前蓝白河啊还是扑朔迷离，可是呢，2024民进党的正副总统人选已经推出来了，确定呢就是萧美琴与赖清德共同合作的赖萧配了。而刚刚呢，才在 iPad 成功顺利的来接待过张忠谋这么重量级的企业领袖过后，其实萧美琴已经回到台湾，今天正式亮相了。而赖清德公布他的副手人选的同时呢，还大酸了蓝白合。我们来喊赖萧配动算，第一次握手喊动算有些不协调，赖清德主动 Q 另一个 pose， 满脸笑容藏不住，赖萧配正式全军首度亮相。台湾也没有办法试验，此时此刻需要一个稳健、有历练的掌舵者。这些情势的变化，也让我对眼前困难的挑战，知道我已没有回避的空间。但要让萧美琴点头答应搭档2024，有曲折。去年八月份嘛，去洪都拉斯的时候，我曾经跟美琴请教，我说如果我有机会得到民进党的提名参选总统，是不是可以邀请美琴来担任我的副手啊？不过那时候美琴并没有给予我答复，她要求公布的时间要在她完成 APEC 相关的工作之后再来宣布。我一直没有觉得她在当真，所以我也没有很认真在思考这个问题，是一直到最近这几个月他又再次提出哦。讲到这，赖清德不忘酸对手蓝白阵营。我那时候在想说，那恐怕是要到11月20号左右了，那恐怕是所有政党推荐的候选人组当中我们会是最后的一组了。结果没想到我们还是第一名。事实上这个时间点掌握的选战节奏很巧妙，因为 APEC 是在11月11到17一结束，萧美琴低调返台，随即20号到外交部述职也请辞，21号赖萧配登记，一方面也是让萧美琴完成一个阶段任务。战矛入阵，赖萧配连登记也要抢得先机。我是萧美琴，我回来了。 TVBS 李国正、钟嘉南、李宗翰 SN 小组台北报道。好，从驻美代表萧美琴现在成为了民进党的副总统的参选人萧美琴，她今天呢在记者会上面，她说呢为了台湾，她会愿意聊 Loki， 而且还自诩为战猫哦。那么她说她回来挺台湾，责无旁贷。而过去呢，我们可以看萧美琴在驻美代表期间，其实还有蛮亮丽的外交成绩的，像在 APEC 峰会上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张忠谋的这个答谢的领袖峰会的晚宴。
宴中，连先前呢裴洛西都出席，还大赞萧美琴呢是一个善于战略思考、耐心倾听、是出色的外交官。同时呢，在他驻美期间，总统呢也远赴美国会见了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同时呢，上一任的裴洛西也在去年八月份的时候来访问台湾了。可是你要知道的是，其实副总统这样的角色其实是备位元首，而根据我们的宪法呢，其实总统是负责的国政方面是军事外交方面的，那么总统拥有外交决策权。那萧美琴之后，假设真的是任了副手之后，会不会陷入尴尬的境地，无法发挥外交长才呢？但是就选战的层次来看，萧美琴呢，也就是过去这些亮丽的外交成绩单，也可以增加民进党的国际分数、国人的好感度。而当选之后，他的副手角色到底要如何发挥？因为总统不问他，他不能说；总统问了，也要有智慧的说。采取行动之前呢，其实萧美琴也要获得这个赖清德的充分授权，但是这样的分析前提是他们必须要当选。而萧美琴这一次回来呢，她其实也感性的提到，她不止在国际方面有杰出的表现，过去呢希望可以打入蓝营的铁票仓后山花莲，曾经深耕了十年。People have asked if this was actually a consensus of 1992.这是2000年的萧美琴担任陈水扁的随身翻译及总统府顾问，跟罗文嘉、马永成等人被戏称为驻扁治国的童子军。美国和中国有共同利益的时候，他必然还是继续积极的合作，不论哪一党当选。这条政治路花了30年，走到了副总统参选人，过程更非一帆风顺。十年的岁月当中，我上山下田，脚步走遍花莲的大街小巷。在最接近土地的地方，多年的汗水与历练成为我成长的养分。2010补选小输，6年后赢了王庭生。2020立委败给傅昆萁，萧美琴带着4只猫赴华府应对北京的战狼外交。萧美琴给自己取了响亮称号“战猫”，因为我觉得外交就如同猫的步伐，在踏出每一步都要小心翼翼。时而轻柔，但也坚定。刚刚也跟赖副总统说，这里为什么都是狗没有猫？连吴钊燮发文都写，我们的战猫早上9点来请辞驻美代表职务。而要抢搭萧美琴热潮，民进党政治人物纷纷贴出不同时期与萧美琴的同框照片。不只是绿营振奋，萧美琴的讨论度已冲上 Google 热搜第二名。19日单日已超过20000笔搜寻萧美琴。好，谢谢。两人顿时尴尬，没回应。萧美琴返台顾大局，对手阵营怎么看？美琴能够发挥的外交事务的功能，就会低于现在了。因为副总统不太能够出国，那么副总统能做什么、能看什么，都是由总统决定的。换了战的位置，就看战猫本色能否同样发挥。TVBS 新闻，中嘉南、洪富华、刘婷婷、H 小组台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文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